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刚才呢在推特上呢还看胡佳在连续发言，他就讲述了他被关押这段时间的故事，大概两次受审，一次8个小时，一次3个小时，6个警察，有70后、80后，大概是这么样。他说看来是国宝的主力，带了非常厚的资料，就是把他过去时间里在推特上发表的所有发言都打印出来了，大概是这么个故事吧。然后讲他如何如何如何。那胡佳的感触呢蛮深刻的，就是说没想到他们在全程监控着胡佳。我自己的看法，其实这是一个过程吧。我就突然想到，你说这60后、70后、80后对头算也30-40岁的人了，他看到这些内容呢，我相信他们，也大概知道，大家伙所谈论的故事，啊，作为国宝和警察是一个管制的社会，维护社会稳定的这么一个正常的工作，按照平常说，为什么做这种龌龊的事儿？在与此同时，中共上层的打斗掺杂在一起，这就是我们现实的环境所看到。法广有篇报道提到的周永康的故事，文章题目这么说的：周永康可能涉及多起命案，而不是一起啊。他引用一个爆料的媒体啊，中共当局预定在2月11号公布周永康案。那周永康的案子涉及到13起命案，至少有29个情妇，掰手指头数的有零有整，13起命案有零有整，有具体日子，2月11号，这个过完年又在15之前，哎，这个不知道什么意思啊。文章说，来自北京一个消息来源，没有其他消息证实，说周永康至少有13起命案，29个情妇，而这项报道由另一消息管道透露，也没有其他消息来源验证。哎，我说了啊，我刚才先说了，现在中共上层打的是八宝粥他爷爷啊，分不出个来。周永康在去年12月初被传出调查之后，中共当局没有任何动静，以至于有人怀疑周永康的后台已经出手相救，破了习近平的反腐大局。哎，这话是画引号的，就是说有人是这么说的，说有人怀疑。哎，这个不是咱们，不是谁，有石涛在节目当中已经跟大家分析过了，对吧？陈光标甩了一次标，然后出现了这个离岸这个账号，离岸账号哥们办的比较急，对吧？什么包括这个李鹏家里面的、邓小平家里面的、习近平家里面的、胡锦涛家里面的，这个温家宝家里面的，主要是从温家宝那儿引出来的。在此之前又再次重新炒这个温家宝所谓家里面的这个贪腐问题。紧跟着又回到了周永康身上，这是我的看法，又回到周永康身上，所以转了一大圈，最后又回这儿了。文章讲，周永康的情妇当中有29个，不少来自于中央电视台，这里不包括只有一夜情的关系。29个不少是中央电视台的，那中央电视台的这些女工作人员，这就容易人人自危了，对不对？有零有整，那就是有名有姓，有名有姓，有零有整，就知道哪天什么时候跟周永康有过一腿，而且不是一天，人说不包括一夜情。这里就提出另外一个概念，在3年前我们就说周永康叫百鸡王，政法委就是妓院，高级妓院，所以跟政法委有关的 CCTV 做成大裤衩，名正言顺。
那与此同时呢，许志勇被审这件事情呢，依然引起了很多的这个风波，就是大家讨论比较集中，因为他那个罪名根本你不真是不能算他有罪。我在上期节目当中已经跟大家分析过了。那除此之外呢，有五名法律学者完全从法律的角度呢，在陈述着他们的看法。法广有篇报道这么说的。五名中国法律学者公开发表意见，质疑许志勇的案子的判决的状况。政法大学的教授，法学院的应该是副院长何冰，他认为在这个案子上，法律界的共识度很高。1月27号，五名法律学者透过互联网公开发表法律意见，为什么我们认为他无罪？对中共当局宣判许志勇的理由提出了质疑。五名法律学者包括北京大学法学院的甘培忠、彭冰，人大的法学院的姚欢庆，政法大学的王勇和清华大学法学院的何海波。那何海波呢，我们在这个网络上看这个名字比较多。他们提出了几个理由，说许志勇的行为不能构成聚众扰乱公共场所的这种罪名。第一，公园、广场、大学等地透过和平方式表达意见，这是这样的场所正常生活的一部分。第二，主张官员公示财产的观点是正当的意见表达。哎，这事儿就麻烦了，对吧？关键是这条，场所无所谓，场所是借口。这个国家是人家的，这事你要弄明白。你今天是法学学者也好，怎么样也好，你记住，你们是被人家管的啊，你被人家管的，这个不能说直接说人家是什么圈在里头的，这事儿咱不能说。但是官员的角度，把人们把包括发表意见的学者都当成是圈里养的。其实那些官员，低层的官员是被上一层官员圈里养的，你就看都在圈里呢，都在圈里呢。最后他说，透过横幅、传单等和平表达意见的方式，也没有扰乱秩序的这种概念本身。本案所控的事实，应当被视为是公民踊跃参政议政的一个范例，不应作为犯罪事件处理。公民参政议政，在没有党的领导下的时候，你就是扰乱社会秩序，对吧？我跟大家形容一个非常特别的、非常非常特别的这个不太好听的，但是我个人认为到现在很准确的比喻。财主有权的人走马路上喝了点酒，走马路上的喝酒不喝酒都那么回事了，走马路上一时感觉怎么着了，然后看见的女人拉过来就强奸。这个时候呢，那当官的人周边有家奴啊，都跟着，哎呀，说这个老板挺厉害，边上有边上的人看不过眼了，就要制止这样的行为。当制止这样的行为的时候，家奴就像中华人民共和国法律一样，你扰乱了社会秩序，你要让主人把事办完了，你再跟他说对和错。主人是讲道理的，但是在办事的过程中，你不要打扰他，你打扰他，把主人身子坏了，就会有麻烦。基本就是这个，大家咂吧咂吧。截止到现在，我个人认为能够找到最好的词儿、最好的比喻就是这个。这个比喻，有些朋友说，石涛，你干嘛老拿这比喻啊？这比喻人人听得懂，人人听起来非常的彻骨，因为我们生活在一个强奸的社会里面。那与此同时呢，在这个德国之声报了一条消息，还是寻求真相，我觉得蛮特别的。那文章题目这么说的，美国教授发起了公开六四真相的行动。
这个我在这个 Google Plus 上和这个 Twitter 上都看到了，大概几天前就在讨论了。美国蒙大拿大学历史系教授史蒂芬出资建立了六四纪念网站，并且在全球范围内发起公开六四真相的行动。该网站向数百家高校和机构发出了倡议。倡议书当中提到，2014年6月4号是北京大屠杀，直接这么说啊，北京大屠杀25周年纪念日。25年前的今天，中共军队受命于共产党的最高领导人对成百上千的手无寸铁的中国公民进行公开屠杀，全世界把这天称为天安门大屠杀。89年4月中旬，数以百万计的和平示威者和支持者在北京游行，抗议官员贪腐，要求经济公正，呼吁中共独裁者民主化。在全国各地200个城市举行了类似的游行示威。当时的当权者统治者感到游行对其垄断权力的示威威胁，在邓小平的领导下的中共将此和平示威定性为反革命暴动，他们不但不与示威者进行积极对话，反而对他们采取致命的武力手段。尽管中国社会89后更加开放，但是当局禁止在国内对六四进行公开讨论，现在是打破这一沉默的时候了。每一个人有权知道真相，每一个人没有任何权利去掩盖真相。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